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厨房美食多。冬季季节寒冷，对于老年人和小孩子而言，很容易感冒咳嗽，晚上很容易影响到睡眠状况，严重者还会咳嗽不断，夜晚失眠咳嗽不断，很难入睡。今天就用厨房里面常见的2种食材来和大家分享一道养生汤。白萝卜和梨是我们常见的2种最普通的食材，平时大家可能只知道把白萝卜当成蔬菜吃，把梨当作水果吃。有很多朋友可能不知道，其实白萝卜和梨还有很高的药用价值，把它俩放在一起煮水喝，还有很多你想象不到的功效。下面就一起来看一下制作方法吧。首先准备一个大一点的盆，把白萝卜和梨放入盆中，然后再往盆中加入多一些清水。先来把白萝卜和梨清洗一下，这个梨皮一般比较厚，而且口感发硬，很多朋友在吃梨的时候都喜欢把梨皮削掉，因为它不是特别好吃。其实梨皮的作用非常多，可以润肺止咳化痰，还能止泻，拉肚子的时候吃梨皮就可以缓解。我们在洗梨的时候，可以往梨上加一勺食盐，然后用手把它搓一遍，盐有消毒杀菌的作用。这样搓一遍以后，梨皮的表皮就比较干净了，我们就可以放心的吃梨皮了。再来把白萝卜给它洗一洗，很多朋友在吃白萝卜的时候都会去皮，其实萝卜皮的营养非常丰富，萝卜皮具有润肺止咳、健胃消食的作用，而且萝卜皮中还含有芥辣素，不仅具有很好的消炎杀菌作用，而且还可以消水肿。用盐将它们搓洗干净之后，再放到流动的清水下面将它们冲洗干净，这样洗过以后就非常的干净了，我们吃起来也能更加的放心，更加安全了。洗好以后，再来把它们切一下，把梨对半切开，再把它切成4等份。今天这个汤我们是要连着果肉一起吃的。把梨切好以后，再把中间的梨核给它切掉，因为梨核口感不好，切下来以后就可以直接扔掉了。然后再把梨切成薄一点的片，切得越薄煮得越快，这样比较节省时间。切好以后先装入盘中，接下来再把萝卜的尾部去掉，再切一小块白萝卜下来，白萝卜不用太多，和梨差不多的分量就可以了。再把切下来的白萝卜从中间对半切开，然后再对半切开，切成4份，然后再把白萝卜切成薄一点的片，切得越薄熟得越快。切好以后，再把它和梨装在一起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一小把枸杞，枸杞不用太多，有个10来粒就可以了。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先把枸杞清洗一下。枸杞具有补肾、养肝、明目、补血、安神、润肺、止咳等作用。我们平时可以在煲汤，或者是在喝开水的时候放一些枸杞进去，都有非常不错的滋补效果。洗好以后，先把它捞出来，放入一个小一点的碗里。现在往锅中加入1200毫升左右的清水，煮的时候可以多煮一些，一家老小都可以喝。先把水烧开，水开以后，把切好的梨和萝卜放入锅中，先用大火把锅里烧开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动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吧，请在底下留言加1，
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煮开以后，再用中火煮10分钟，把萝卜和梨煮软。这会咱们的这个萝卜就煮好了。这个时候，往锅里加入几颗冰糖，冰糖具有滋阴、润肺、化痰、止咳、清热除烦等作用。建议大家在咳嗽痰多上火的时候，可以适量的吃一些冰糖。然后再把提前准备好的枸杞放入锅里。现在是寒冷的冬天，空气特别干燥，这个季节人最容易感冒咳嗽。白萝卜、梨、冰糖还有枸杞都能止咳化痰、清肺润肺，而且还有提高免疫力的作用。把这几种食材放在一起煮，不仅营养特别丰富，而且味道又香又甜，非常的好喝。一直煮至冰糖完全融化，大约需要4分钟左右的时间，就可以关火了。关火以后，再把它盛入一个小一点的碗里，盛出来以后，趁热就可以喝了。这道汤食材比较丰富，而且里面的每一种食材口感都比较好，可以全部吃掉。这道汤做好以后，一家老小都可以喝。那么梨和萝卜一起煮水到底有什么作用呢？1. 润肺止咳。白萝卜性凉味甘，入肺胃经，有清热止咳、清肠排毒的功效。冰糖性平，入脾肺经，有健脾和润肺止咳的功效。而雪梨性寒味甘，能生津润燥、清热化痰，常用于治疗咳嗽、咽喉肿痛等症状。因此白萝卜炖梨加冰糖有清热生津、润肺止咳的功效，适合咽痛、咽干、咳嗽、痰多的人食用。2. 润肠通便。白萝卜、雪梨都含有非常丰富的维生素、膳食纤维，膳食纤维能推动肠道的蠕动，可以促进食物消化，而且白萝卜和雪梨性凉，还能够清热降火，因此白萝卜炖梨有润肠通便的作用，有上火便秘症状的人也可以食用。3. 清热降火。雪梨性寒味甘，有养阴清热、生津润燥的功效。冰糖性平，入脾肺经，能清热润肺。白萝卜含有丰富的维生素、矿物质，还含有芥子油、粗纤维等成分，有清热解毒、消炎止咳的作用。因此白萝卜炖梨加冰糖能清热降火，适合咽喉肿痛、口舌生疮的人食用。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起来试试哦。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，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是多多，我们下个视频见啦。